来自土耳其媒体 XM 的消息，亨大外援阿兰会主动离队。他目前已经和土超豪门贝西克塔斯签署相关加盟协议，等到冬窗打开，立即以自由之身降临土超。阿兰在2015年1月加盟广州恒大，当时签下的合同想在2019年1月到期。在恒大效力四年的阿兰可以用悲喜两重天来形容，加盟初期和后期都是糟糕的，只有中间一段时间让恒大球迷感到幸福。本赛季正是因为他的不冷静，让球队丧失了冠军奖杯。冬窗离开或许对于恒大和阿兰都是一大好事，阿兰或主动离队意味着恒大大清洗拉开序幕，同时释放了一个强烈的引援信号，恒大高层或已对锋线球员不满意。本赛季恒大锋线外援的把握机会能力达到了历年最差，一员顶级中锋迫在眉睫，从而让27岁射手高拉特也将面临离开。阿兰本赛季看上去很高效 ,12 场13球3助，但是球队需要锋线球员做得更好，需要在对阵上港、鲁能、国安这些中超强队面前踢出王者的气质。在这点上阿兰显然没有做到，高拉特亦是如此。本赛季的高拉特19场13球4助与阿兰的表现不相上下。从近一年的动态来看，高拉特的离队可能性并非只是猜猜而已。他在赛季初拒绝了恒大的高薪续约合同，然后在临近赛季结束时表态需要在恒大夺冠之后再续约。很明显，高拉特希望借助冠军的势头在恒大拿到更高的年薪。但是时运不济的是，恒大丢掉了本赛季中超冠军，使得球队主动求变的意愿更大。高拉特寻求高薪变得非常被动，考虑到恒大丢冠的因素，加上高拉特合同仅剩一年，恒大引进顶级中锋，卖掉高拉特套现是最明智的选择，避免高拉特跟阿兰那样选择自由之身离队。导致高拉特离开的原因还有一个，明年恒大已经确定要踢亚冠联赛，而明年亚冠赛场的外援政策依然是3+1。使得亚外精英权得以归位，他的回归不仅仅占据亚冠外援的一个名额，也会占据中超外援的一个名额，进一步降低了高拉特留队的可能性。此外，高拉特在赛季未结束就离开广州，回到巴西国内疗伤，据悉目前已经在巴甲球队帕尔拉梅斯进行康复训练。按照高拉特27岁的年龄，加上巅峰的状态，他在冬窗势必会收到不少报价，恒大将迎来出售高拉特的最佳时机。